啊，在场各位朋友、各位前辈，大家好！啊，台上四位，今天要甲你做报告的教授，吼、啊，陈教授、啊、李教授，啊个张院长，吼、啊，张馆长，吼、啊，陈教授，大家好，吼、啊！美术史经三十周年，代表咱不断的思考。美术是台湾历史上第二次翻译后上大场的历史事件，话讲这是伊个人的功劳。有的說這是少數人抓去土地做人功勞，有的說這是時代的一個的社會運動，而因為很多原因，特別是說因為有人對美術事件當時的關鍵度者事後辯解、事後的行為表示失望，所以沒什麼要說美術這個事件。所以說美術的精神是存在，雖然有少數人是事后改变伊个政治立场，还是互收买，还是其他个原因离开咱个阵营，甚至反对咱个运动。但美术个精神是存在。什么是美术个精神？美术伫台湾历史有啥物地位？美术当时追求啥物货？伫咱今日只要来思考个。美术运动三十周年，会今仔日台湾政治上大个危险，迄危险比美术发生个当时搁较严重，即阵大家咱不断地思考。美术当时有三大要求：第一，改革戒严；第二，国会全面改选；第三，修改宪法。实际上，美术运动是台湾的反对运动进入建国运动的开始。伫这以前，台湾社会大约是对即个国民党的戒严统治、军事统治提出反抗、提出批评、提出反对。但是美术运动个继续着中央事件开始，台湾进入正面的参政的主张，正面的提出对宪法的修改、国会修改、政府的改组、戒严的这个反对，这款正面的运动，实际上是台湾要确立一个国家的新的开始。这个开始到今日也继续咧进行，所以讲美术运动伊的意义，不是一般的受难。这是一个反共运动，也是一个建国运动。这运动影响真大，所以咱唔通因为讲其中一挂当当时参加的人，因为什么原因离开咱，还是什么原因哦咧反对咱，咱就讲建国运动吼，唔爱去思考。民进党最近几年无啥爱办建国运动的纪念活动，有这个原因吼。我今仔日来感谢讲啊，大家对这个建国运动真有。趣味，真有兴趣，啊，感觉讲需要固定在纪念。啊，今年伫高雄啊办这个活动，同时大家仍然有搁一遍来思考伊个做，伊个精神是啥物货，伊个意义是啥物货，伊教咱历史，伊个意义是啥物货？伫遐咱会当学着啥物件？伫遐是伫个做运动个经验，咱会当安怎过来带领台湾个人民来不断来反抗这个马政府，而且来。来加速这两年的建国运动，这咱今仔日伫遮啊，要来讨论。咱今仔有四位，哦，大家陈翠莲吼教授对这几场研究吼，陈医生教授哦，拄啊迄影片真就是写过吼。啊，李晓峰这样名我先介绍拢知影，张永宪馆长对这个运动伊嘛就有研究，我是指咱只要顺序先请陈翠莲教授。姚院长，各位长辈，各位先生，大家好。今仔日伫这个台顶，我是算应该是上少年的啊。其实我是有啥物资格吼，来甲大家讲吼，陈述美丽岛事件吼，或是美丽岛的运动。所以我真感谢这个主办单位给我这个机会吼，来讲我一寡感想。啊，我今仔想要为三个方面吼来讨论这个岛事件。第一个方面是为我家己的这个经验里面吼，美岛事件对于我的人生所造成的影响，每一部分来看，啊，咱再来看讲，哎，这个事件到底在台湾的历史上有甚么款的意义吼？啊，过来就是讲，这个事件内面吼所呈现出来的吼，台湾人的性格吼，台湾人的特质，啊，咱可能这方面咱会再来讨论。
在1979年哈、美丽岛事件发生的这个时候呢，我是一个高中二年的学生。迄个时阵其实是哈、国民党党国教育下哈、成功的样板，哈、迄阵的爱国青年。啊，迄阵啊，愈爱国哈、就是洗脑愈彻底。所以事件在发生时阵哈、其实逐天在厝内拢甲我的老爸冤家吼。我报纸顶头看，邓仪就讲，这个人吼，拢是吼，这居心叵测吼，要颠覆政府。老爸吼，哎哎哎吼，我这查某囝已经吼洗脑，洗到足彻彻底了吼。所以开始的时阵对事件看法，其实就是迄阵的媒体咧宣传的安尼。啊，但是呢，第二年2月28日吼，林义雄家的血案发生。开始感觉唔对，哦，因为我相信嘞，迄个讲法，你下甲咱教迄个讲法，甲真实的世界之间，哦，这个无法度一致啊、中间有一些地方是有问题的，那个裂缝开始出现，啊，当那这个裂缝开始出现的时候，哈、国民党进入一种共的一套政治谎言，哈、都开始崩解了。所以为这个事件开始吼，会使讲，在18岁以前吼，是国民党教育之下吼，真洗脑真彻底，这种啊这款青年。但是1979年之后吼，开始有一个新的刺激吼，啊，对我个人来讲，就是一个政治启蒙的作用。我想不只是我个人啦吼。可能到我前后的吼，这个世代的人吼，这是阮共同的经验吼，共同的记忆吼，非常珍贵的一个教训吼。所以为这个时阵开始吼，啊，阮有迄个幸运吼，开始观察，并且有机会可以参与吼台湾民主运动的一个开始吼。所以为这来看吼，啊，我特别这里的第二个重点就是讲。美丽岛事件咧，咱台湾历史上的意义，吼，其实甲2.8事件，我认为有同款重要，吼，重要性。2.8事件咧，1947年发生，吼，啊，这事件内面，吼，台湾社会的精英被全面的屠杀，吼，台湾社会被全面的控制，吼，彻底的压制。所以，咱的追求理想，吼，迄个规个社会拢去压落底，吼。是一个重大的打击，但是1979年的美丽岛事件台湾人觉醒了，啊，为啥开始台湾人站起来，来追求咱的目标，吼，咱的理想的生活，咱的民主政治，所以咱会使看到讲，哎，这么多人去用抓去了啊，吼，没有跟以前一样，把大家退缩了，不是这个结果，吼，是更加多的人站出来。有一寡少年的辩护律师的世代站出来，吼，少年的诶，即个助理的即个世代站出来。那咱会使看到讲，在1980年代连续发生了好多次的这个政治暴力事件、暗杀案件。好，1980年，即个林义雄家的血案；1981年，陈文成的命案；啊，1984年的江南命案。咱拿即卖来甲看咧。为什么连续在迄个时间吼、发生遮侪件的政治暗杀事件？咱即摆来看，其实就是讲这个威权统治的体制吼，伊开始感觉讲压制袂了啊，吼，伊要阁用也较恐怖的吼，也较暴力的方式吼，来甲台湾社会甲压落底，吼，但是无成功，吼，所以咱的民主政治吼开始步上长轨啦。咱台湾人迄阵吼，来去听这个演讲会吼，选举的演讲会吼，会使看到足侪人吼，目屎干的吼，啊，偷偷约钱吼，来帮助这党外运动的人。除了就是讲，美丽岛事件内面，除了有真侪吼勇敢、精神、真诚的吼台湾人吼，走在前面，吼再接再厉。